意思啊？为什么害羞？你有5个礼物，生气还不忘记礼物啊5个。5个是5个啊。我有5个。我有5个礼物啊。谢谢猫猫哥。谢谢猫猫哥。我约会还带个电灯泡，跟阿妍坐在一起。等一下啊。对，把那个关掉。对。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来播叫你点嘞。啊，我点菜啊，好子来播。那些是你的歌呢？我的哥哥，那些是你的歌，就是我的吗？阿妍吃什么？啊？吃什么？老子说什么？随便。点那个。选什么是什么，不问我。好。凤爪要不要？鸡爪要不要？连串。2份啊。还要吃2份。这是包小大哥，河马哥。河馬雞，哇！我知道你跟凡哥了。昨天我們那些貓貓哥給tôi一個，總共貓貓哥一個，Stanley哥一個，是2個啦。錯了，昨天晚上我都看到你跟我的哥哥是凡哥，在別個號。bằng ơ ta cơ tôi看到了，我也看到你评论他的视频了。我每一天都问你工作好不好，mai không chịu生日嘛，你都不回答，你爸给我礼物，但是我都看到你在别个号，你bằng ơ ta cơ bằng你跟我的凡哥，我Jem đi đá đi. Thì bữa của我来说就是没钱，爸给我礼物，但是如果是你也可以，因为是你跟我没有任何，只是你是我的大哥，对吗？但是伤心就是凡哥，我很伤心凡哥。来看妹妹，一点礼物不给。但是在别个号我看脸色了，中午我也看，中午也bằng ơ大哥，晚上我看多一次也bằng ơ大哥。Con mau cơ email, Stanley cơ email tema teman. Nó bàn bài đi. Bố khăn thì khăn này gì nó bàn bài đi. 什么东西？nó ta cơ khăn á. Đang cao我拉黑一个大哥đó. 欢迎1011啊！你把那个拉再弄一点，不然等下不好看。OK， 这样子没有反。是不是商量好的啊？一样的。没呀。一样啊。有点反光啊。昨天你不是不去店里，阿妍工作不开心了？阿妍不开心吗？阿妍心情？阿妍刚刚应该是有没有下雨啊？淋到了是？Đó， 我来也不问了。你坐车你淋什么雨？他也坐车吗？你坐车吗？你不拉？不拉4chỗ đúng không? Đó thấy không?
弄吃醋还是比较麻烦啊。每天见不到人，在大爷那里看到的，看到啥？桃子长大很多。主播换一下位置，我级别最高。平等党，死样子，真的是。昨天给老头子撩走了。要不要现场验证一下？听老头子在吹牛逼。阿言是比较白。你說你誰擺？你說你啦吧？阿桃子白。他们上礼物你背锅。阿言今天不上班，对，今天不用上班。今天的他是现在每一个礼拜一他都不上班。阿言昨天去大爷家吃饭了，要不要现场验证一下啊？谢谢旁观者加入我们的粉丝团。别說你們得冇好吃，冇錢吃。不好吃是不是？對。不好吃就不好吃呗。不好吃这个怨气很多啊。媽開心很多誒。我看到你生氣我就開心啊。誰生氣？你啊。你沒門有我生氣。沒門了，剛剛誰哭了？誰說？剛剛誰哭了？大家冇告，冇賴氣哭。點炒粉外面吃。大爺老是吹牛逼啊，歡迎木刀哥啊。有點反光啊，要不你們坐這裡吧，我坐那邊。因為反光不好看。阿言，坐這裡。或者阿言坐這裡吧，我跟你一起坐吧，你坐這裡。坐這裡。桃子，我們回去套路呀！我今天為什麼我看到了桃子我就想笑啊？歡迎天天 up 大哥啊！在越南再土的女人炮種，喜歡的都打造的精緻。謝謝毛哥啊！因為他如果打扮土的話，我會說他嘛。利用桃子來騙大哥們禮物，是的，怎樣啊？騙你多少了啊？騙你多少？你說啊？對呀，騙你多少了啊？有這邊冇俾你嘛？拉黑他了吧？看一下阿言啊，阿言皮膚白皙，對，這個是中國餐廳，就是類似於早茶店的那種，還沒上，我剛點而已啊，沒那麼快。什麼？怕你傷心啊，給你餵飽一點啊。沒有時間傷心，是不是？你看講話都是有氣的，現在。謝謝星期六啊，謝謝師傅再來。罵要罵，對不對？再給一顆糖吃。你看他了嗎？聽到了沒有？桃子喝茶。謝謝。精心打扮的，每一次我們叫阿言出來，哪一次不是精心打扮的，對不對？謝謝0080的小臉。給誰？對，0080給誰？給桃子啊，哇，500人了。
小号也500人啊，给谁？刚刚你妈我也准备500人了吧？昨天有你粉丝的票，阿阳不要，阿阳好运的。是的啊，这个说明他的心在我们这边了。说你昨天 Martin 直播来劲，然后有人给你钱，然后阿阳不要，我说很好，这样很好。谁很好？阿阳很好。干嘛？对。也是我们的大哥吗？也是我们的大哥吗？上票的人，谢谢叶星岛啊，给阿言的啊。叶星岛大哥的捏脸给谁？都是我们大哥啊，肯定是这样子。说实话，这样子怎么说呢？会弄得比较尴尬，你知道吧？可能大哥们喜欢阿言，但是呢，怎么说呢，有点尴尬，因为呢，不说这个问题了。干老板骂我，很多大哥来。不是，主要是这个东西不能说开，说开了的话真的尴尬，不说了啊。为什么不要？就是说，有大哥在 Martin 的直播间给阿元钱，然后呢，阿元不要，我说很好。người bên livestream mua Martin cho chị tiền nhưng mà chị không nói chị không còn phải không? Lấy, chị không lấy đúng không? Dạ này không? 你给阿元啊，2票了，阿元有2票。谢谢大哥啊！谢谢大哥。谢谢我们的叠海大哥。叠海大哥应该也是给桃子还是给阿言？别海谢谢哦，别海大哥。对，叠海。别海大哥，你给谁啊？我叫桃子。别海，我去得嘞，别海。叠海，不是碧海，叠海。别海。叠啊，一人一个。叠。谢谢你支持我。啊，谢谢叠海大哥。谢谢别海大哥。谢谢。叠海大哥啊。然后呢，我们的0080大哥给谁了？桃子帮他拿是不是？你的是1票还是3票啊，猫哥？来，谢谢猫哥。谢谢猫哥，谢谢猫大哥支持我。我三色哥2票。我忘记带多了，等一下不够了。谢谢三色哥。谢谢三色哥。还有0080啊。转群注意点，不要排下面就好了嘛。谢谢三色哥，还有 Stanley 大哥，Stanley 大哥应该是给桃子的。来，谢谢我们的三色哥。对，然后 Stanley 大哥是不是给桃子？给桃子。Stanley 大哥跟。就一个啊，跟。哇，你剪没剪这个？啊。为什么剪剪剪？哪一个？这个呢？知道我喜欢的吗？对，知道你喜欢，要哄你开心。不要，骂很大声，姐姐哄开心。骂很大声，那你知道老板的性格啊，骂的时候会骂的，绝对给你整不够。还有丽丽姐姐给谁？丽丽姐姐。丽丽姐姐。叶星岛大哥给谁？给桃子啊，给桃子啊，2个给桃子。桃子，来，谢谢丽丽姐。谢谢丽丽姐。叶星岛。你很认真。叶星岛。叶星岛大哥。谢谢伟叔啊。你们先吃。吃，你们吃。我知道已经给了0080大哥已经给了，伟叔哥给谁？三个留。一人1个，2个，没3个。伟叔哥给3个吗？2个，一人1个。他说了，一人1个。谢谢伟叔哥。谢谢伟叔。谢谢伟叔。吃，安利，等一下冷了不好吃，快点吃。来就chị这个哈，没有人这个哈。好。哪个？来，我们就chị
了啊，骂了之后要对他好一点，先骂一下，然后呢再给一个糖。谢谢老板呢。不用客气。谢谢。啊，谢谢阿豹，谢谢阿豹，谢谢三色哥，桃子的啊，三色哥给桃子的，谢谢三色哥。谢谢三色哥，谢谢三色哥很多啊。来，桃子你这个包包给你，你自己拿。可以了。萎缩到程度了，谢谢0080大哥给0080给谁啊？谁呢0080。0080谁呀？0080你给谁呀？还没上齐呢，还没上齐呢，慢慢来，不急。对，在点都的，在点都的。有馒头上海的老板。有。很多咯。有。好吃的老板。今天怎么自己夹菜的？桃子声音小声了是不是？给阿远啊，来拿一票给阿远。谢谢0080大哥，0080。0080。对。大哥，谢谢0080大哥。阿远也是很可爱的。今天桃子桃行毕露，对，在点都的，阿远放不开啊。阿远吃多一点啊，阿远太瘦了。你看，我就知道他有意见。烦死了，真的是。阿岩不是第一次了，我问过他了，他是2、3次了。阿岩太舒服了啊，桃子也舒服的。大爷来了吗？大爷，带多了是麻烦。卡了吗？今天感觉阿炮要爆肝了，还好啊，没有爆肝啊，还可以顶得住，还可以顶。舒服，我感觉我笑得有点猥琐。舒服。爆肝，你不要懂。我懂啦。看美女追很爆肝。很爆肝，欢迎叶星岛啊。谢谢0080啊。谢谢，哎呀，谢谢。主打就是舒服啊，主打就是舒服。